一百块钱块。哎，这波来买去的。哎，25号来的，25号来。对呀。王董来的啊。这边还有个鸡啊。哎。对，康南来的。滴滴一爆翻，王董就出现了。还能翻？太衰啦！你两分都我好啊，帮我装冰角哦。我要炒阮某食的啦。欸，你嘛收大袋啊？一般太太吃的多，这样子。这条钱200块，先买。海龟子200块。海瓜子200。今天在彰化对。哇。海龟子苗 Q 来。我吴小姐，你怎么等你大村？你注意听讲，这你也买无着，我无这边。苗小刚啊。你有想要吃的买500块，500块。这哦，当结婚做小包装，平平冻，做只好吃的时阵，摕出来煮呀，煮只小卷米粉，唔免抬，直接放咧冰就会使啊。刚才只好放起来超过800，唔是你就去我门口买啦。对啊，你这么晚才报班，先罚3杯。阿伯，给我先讲下无？鹅啊，没有了。鹅啊，无啊嘛吼。无啊，无啊。我食澎湖小卷，你敢记呢？我做一届。惊啥啦？你惊中风哦？百来卖食就好啊，百来丢掉就好。你去三山变十更下，我想袂讲哦。最好哦，十更一斤称起来就变400多块啊。哦，来，人家去三山，我一斤卖你400多块。两米啊，我袂担。来收几块毛啊？来。下回补上哦，还有咧报后一届的班的哦。迄昨昏咧方圆讲的啊，讲迄讲阮兜迄少年党的啊，一届甲我扫五十箱啦，啊毋知要安怎卖啦，一直念啦。真正我讲。嘿啊，啊无你去问阮哥。本来拢唔知影。啊是讲的，是讲开的嘛，拢我来啦。要食烧的，要食生的，你欢喜了。你家己点啊。对，这是生小卷，生的澎湖卷。弟弟没错，这是生的澎湖卷。也有熟的，也有熟的，生的熟的都有。
乌白捞，够远啊！真正乌白捞。你看看能不能看到？这哦是更哦，来讲一斤四百五，这只皮哦更啊，这无人防腐剂的，袂咸正的，这一斤四啊三几条，这只一开始才头三斤。你来你要多久？你来你要多久？欸、不嚼不，你嚼中风的啦！不嚼不慌。你过来你要多久，丽丽？赶快说哦！拼回啊！我别乱拼哦。老大，路易的主人在这里。我嘛无遐多啊。不要跟我逃脱这么晚。你要五十分钟没有办法啦，太久。太久。我要帮你在哦，也不行，他的空间不够。不用了啦，来不及啦，丽丽来不及啦，他要休息了啦。这哦，这种的较甜，这种的较甜，啊，这种的哦，干那球软软啊，这种较甜啦，较甜较脆。啊，你啊要爱大只，你买大只；啊，要细只，你买细只。实在，我操，做无用的，做无用。都会拍麻将啊，都会上诉啊，对不对？上诉啊，你长输多济，你拍人面臭乎乎，长输人班吼。啊，来无起来唱歌哦。无嘞，无起来唱歌嘞。好好好。中南早间要起来唱歌吼。中南早间要起来唱歌。哇哦，安尼有够无？安尼有够？安尼会中风啊未？安尼会中风啊未？这是该录掉啊！下礼拜三还有没有？我还不知道嘞，好不好？你传讯息给他，你传。没在小跑，三百人。我就知嘞。我先顾好自己。全来了，带着钱拿五百给你，全来就到了啦。哎、欸，你解解手哦，你解解手哦，你包起来收起来哦。包冻了，包冻了，包冻了。没有没有，我再给你拿钱的。我无得，我只要无得你会。哎，你无得卡掉，我嘛无得。哦，你再买点，再买点。来，我先拿包起来。你想当多少？你想当多少？拿不了，好啦。暴动啦！哇，这好不动。在那边。